小老板，我要去南部，9000两70块钱，我的社会9500算了。上宾，9000，说话温吞客气，却也有些小气。喜剧泰斗许冠文在一路顺风中演出来台开计程车20年的香港司机。我就不想坐你这个车了，这个车这么烂，我想骂我的家，好不好？ 当然定期保养的，对不起。遇到逆境不如意，许冠文说的话总让人会心一笑，表现浑然天成，让观众看到他的自在与自然。我讲对白一讲5分钟，这就5分钟讲24，突然间的结果就告诉你了，这个原来人呢本来就永远不会一路顺风的了，常常。 你以为一路顺风的时候，突然间就变成逆风。我第一次坐奔驰车，好稳，好安静啊！我也准备跟汤圆说，可不可以不拍？怎么样？被关在那个车后面那个箱里面，我最害怕是被关起来的那感觉。我常常做梦，我就梦到自己被人在关在棺材里面呢，就醒过来的，很恐怖。 狭小候车厢和纳豆共患难，面临生死关头，许冠文仍幽默解套，动作、眼神、台词与台词间的呼吸和顿点，让老许充满灵魂。电影呢，前面15分钟没有许冠文的戏。 可一旦到许冠文出场之后哦，他讲的第一句话开始，你就发觉哇，他讲话那种带来的幽默感啊，这个问讲的幽默感，跟他的这种人性化的这种喜感，非常非常的引人入胜。我唔知点解你一定要搞到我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。原来你从来都冇悔意噶。 你咁话你唔中意我，我冇中意过你。你系中意我。手拿圣经，满腹经纶，张学友在暗色天堂中不仅是明星牧师，更经营公司当老板，但光环背后和普通人一样，在诱惑前矛盾又软弱。你完全冇乜嘢，你搞我300名，连国家老师乜嘢都见。咁攞住个剧本，我同家欣睇或者我同导演睇都已经唔同噶啦，因为大家嘅性格嘅弱点。 令到佢哋冇办法喺埋一齐。从众星拱月到遭人指控性侵，众筛成落水狗，张学友成功演出变化。张学友的演技是非常的洗练，非常的成熟，而且在这个角色的爆发力来讲，张力来讲，他都拿捏得非常强。我将阿俊成置于法，你系咪想保住佢条命？你而家系公然挑战香港警队。 我挑战你，再踏前一步，我即刻同你开战。我分配。角逐金马最佳男主角，另一位劲敌梁家辉，在《寒战2》中亦正亦邪，让观众猜不透。你享受，你知道自己做的功课跟他的功课可以揉在一起的时候，变成一场好戏。 到最后就拼出火花。饰演前警务处大佬，为了儿子游走在法与情之间，梁家辉演来游刃有余，许冠文、张学友、梁家辉三大港星演技难分轩轾，也为这场金马影帝争霸战吹响号角。